点给我哈、啊。喂，好了，快点，我要唱歌了，快点。还有一首歌，还有一首，我在旁边听你唱歌啊，一边吃着香蕉酥。你不要给我吃太多，留点给我。哎，我还用塑胶的话给包的。喂，要留点给我。接下来我们听小虎给我们带来这首歌曲，歌名叫做《我的新歌》。嘿，没那么简单。没那么简单，来来来，好，婆婆先勾了一下。哦，哎哎，慢，哎，你喝、啊，哎，奇怪，为什么是这个？你是从南投来的吗？嗯，在这边现场扎的。经纪人把它包起来了。